上我们红毯的是原住民电视台的大家族，今年他们一共入围了。星光夜夜的红地毯上，原住民族电视节目入围的制作团队开心的向大家打招呼。今年原住民族电视入围综艺节目奖、部落新舞台动画节目奖、在探飞鼠部落综合节目主持人奖，安心云主持的前进部落，以及频道广告奖随缘等四项，最后动画节目奖在探飞鼠部落夺得金钟的殊荣，其他三项便成为这届金钟奖的遗珠。在探飞鼠部落，原住民电视台，恭喜！现在台湾动画虽然跟国际比起来不是很成熟，但是我希望就有大家支持跟鼓励，有一天我们一定会做出非常成熟的作品。我们还要感谢的就是我们泰雅族的祖灵一路呢都在庇佑我们。另外，一身捷克船长的打扮，卢凯族的沈文成在和其他优秀的主持人竞争下夺得头筹，拿下行脚节目主持人奖。最主要是因为我儿子有戴这个帽子给我，他希望我鼓励我能够上走那个星光大道给他看。想到说，因为戴了他帽子啊。结果我是真的把一座金钟奖，生平的第一座金钟奖带回来。而同样具有泰雅族血统的李宣荣与周渝民，分别也在金钟奖上得到儿童少年节目主持人奖以及戏剧节目男主角奖，为他们的演艺生涯增添不错的成绩。我们都是姐妹的一起在主持嘛，然后在跟大家主持的过程当中非常融洽，而且大家有共同的目标。算是我第一次主持，然后就得到评审的肯定，然后我觉得很开心。很不敢相信可以拿到这个奖，因为这对我来讲是一个我一直以来最大的一个鼓励。原住民族电视台虽然只得到一项，能和众多优秀的作品竞争已经是一大肯定。记者亚蹦赛台北市采访报道。